我们现在那个来对照一下那个 Excel 哈，哎，派 r 平方 ，Excel 的派呢也是打派，啊，可是呢要干嘛？这样错 ，Excel 的派呢要加括号，啊，有没有3.141592927？所以你派 r 平方对不对？就是等于啊，就这样子派，啊，点掉，好派，啊，然后呢乘上 r 再乘上2，啊，这样子有没有？就答案就是一样啊。12点什么东西？56371啊，这边有没有？这边啊，12点56371啊。好，在这边空一格，空一格哈，空一格啊，这样子。好，就是那个派 r 平方啊。好，那你可不可以不要加 max 啊？那我们现在就是那个什么东西？好了，等一下再说啊，等一下再说。来，那个接下来呢，在那个复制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是复制这个啊，四个，怎么回事？复原一下看看刘哥。好，我们就是那个四个哈，不是，刚刚不小心这边来，大家扣那个，怎么会这样子？我都不会，刘哥。哦，不是，我太闹，哎，扣四次。啊，那第一个呢，就是那个不是面积，而是什么周长？啊，圆周长是什么？二派 r， 啊，然后呢再乘以二，这圆周长，啊，然后那个体积，球，啊，体积，啊，但这个是圆了，前面是圆了啊，圆了，然后这个是圆，哎，改一下，啊，那个是球，啊，面积，啊，是球面积。是四派 r 平方，啊，那球的体积是，哎，那个谁啊，念那个以前念电机的，因为他没来，我问你，他叫什么名字？他没来啊，这个男生啊，哎，那个谁啊，哎，花手机，球的体积是多少啊？我把你当掉呢。当机了哎！最后一号，不要这样玩。哦，真的假？球体积多少了？我们不好不讲，说你球体积不知道，不然你就当机了。就干掉两个。哇！太没了，被打没。不要玩，真的不要玩了。球体积多少了？球体积多少了？体积一定是三次方。立方啊。啊，这三次方。3/4 r 三次方乘四乘以四除以三，我们把这一次弄完啊，要把它放整齐。哎，不要再玩那个东西啦，周长当然没问题啊，二派 r 啊，把这两个要放这，所以有没有第一个哈？第一个是那个二派啊，没问题。这个呢是这样子啊，啊，这个呢是怎样？3/4啊，然后呢乘上 r 乘以四啊，然后呢除以三。哎，你真的不要玩那个东西了哈，因为你们那个，当然这个是时代不一样哈，因为那个。因为你们从小不需要工作哈，那尤其是家境好稍微可以的哈，那你就已经，因为我跟你讲，因为我的时代，我爸虽然工厂工作，可是他还是要耕田。以前的人就是种田，小孩子就是跟着去种啊。我问你，在你两三，你们两三岁的时候，你看到你爸妈在家里打扫，你会干嘛？你就观察婴儿啊，他们在干嘛？大人在做什么，我就跟着做什么。不可能，大人去种田，小孩子看到也种田，不就算不让你种，他在家里看到你就跟着去种，那一辈子就是养成什么，已经习惯勤劳了啦。他现在直接就爸妈白天在上班工作，他怎么辛苦你也不知道，你只知道他回家之后很累，就一直滑手机，小孩子跟着滑手机。看电视就变成了什么？你手机永远拿着，永远要滑，因为你不拿，你不知道人生要干嘛。就已经养成这样，可是到了30岁的时候，我们开始就会觉得发现，哎，为什么这个社会不需要你？
当不需要你的无所谓。以前人说什么，你一定要读书要努力，不然我没工作。今天的社会没工作没关系，有能力的人你去工作啊，我没能力的人我做我的事啊，甚至会家里耍废，我一样可以做。那美国每个礼拜你失业救济金的人数有多少？40万人，第一次啊，初次请你失业救济金。台湾未来也是这样啊，变福利国家啊，因为什么东西都自动化啊。啊，那以前种田有没有1万个人种田，现在不到100个人，因为什么都机器，撒的农药，撒的农药都用什么？就是用那个机器，就是用那个空拍，就是那个空拍机这样。什么无人机啊？美国那个快递，大陆已经做到了，快递是无人机送啊。有人抢。拿到这无人机可以走啊！大陆跟美国都在做，美国大，这单是那个什么空那个，所以你看现在邮差什么，以后那个什么副班长，那送食物的都不需要。有时候就是这样啊，是如果说当然你就所以这时候就心理建设要很强啊，你觉得说这个社会不需要你，那你怎么办？然后我很过得很不快乐啊，啊这时候怎么办？就自己想办法，就是干嘛？没工作没关系啊，你要想办法活得愉快啊。这创业 啊，就或者创业或者干嘛啊？没错啊，对别人好一点。现在台湾有没有？哎，像什么社会系、幼教系啊，因为那个很重要啊，你怎么可以提啊？社会啊。其实社会工作很重要啊，啊，这些问题其实还不重要，不是那么重要，像公司一样，社会不要你全部自己写啊，那你看看打那几个字有没有了解就好了啊。所以现在学校的关系嘛，不要讲话了，哎，好了吗？乱一下，看有没有全部出来，啊，有没有全部出来？有，啊，这样这个有没有？这拍啊平方，比如说不要改成 R， 改成一好了，好、哦，改成一，好、哦，这样子数字会比较不一样啊、哦，看得到吗？好、哦，就这样子啊，啊，这个不要好了，三的开平方不要打了，后面那个三的开平方哈、哦，好，那我们今天现在练习有没有函数？后面也不要了，我们现在练习函数，好、哦，这个呢？R 等于一放在后面，好 ，R 等于一放在后面，然后这边呢，跟他讲说，我只要去执行了，现在叫做 A、B、C， 好 R， 然后这边呢写 R 等于一，我们接下来练习函数，然后呢这边就是自己有没有定义一个函数，好 A、B、C， 好 R， 然后呢这个一定要，哎，这也必考。对，一个都不能选啊，就是定义函数啊 ，define。可是呢，你只要用前面的 define， 然后呢，名称用什么符号 ？OK， 不要用 A、B、C 好了，我们用 A 可不可以？也可以。啊，然后呢，啊这样子，然后呢，这个是那个参数。啊，后面，因为这函数是干嘛？至少要空一格。啊，至少要空一格，这个是在一起的啊，要把它弄下来。至少要空一格，啊，这边呢就是怎样，整个区块，啊，就是可不可以啊？诶，怎么还是这样子？哎，这样子啊，啊，这个呢，那个是哈，啊，这个是。以下相同缩排，啊，都是啊，所以呢，这时候呢，你看一下，你执行一个 A、B、C， 就是说一道命令啊 ，A、B、C， 当然这个 R， 那你就乱一下啊，乱一下啊，这一样就是会出来啊，啊，它这怎样 ？Name A A， 我干嘛？哦，不是，你像我这就错了哈、啊，因为我用 A， 那就用 A。好、啊、不要好了，用 F 改成用 F， 因为你在学微积分，微积分大部分用 F， 改成 F。好，然后呢 ，run 一下，好，就全部都出来了啊、哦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接下来呢，有没有这个全部都出来啊、哦？哎，怎么没有圆面积、圆周长？哈、哦，这个就圆面积、圆周长、圆周长。好、哦，哦，还有一个啦，那个是 point 啊、哦，球的表面积。我把那个复制下，球的表面积哈、啊，
球的表面积，球的面积啊，表面积。表面积啊，球的表面积啊，球的表面积是什么东西？派 r 平方啊，是派 r 啦。哎，都要做啊，你不要那个，不要在那边，我们时间够哈、啊，你就不要那个啊，都在那边抠我的啊，是好像是派 r 平方啊，所以呢，这个拿掉啊，然后呢，你乱一下。好，就这样，好，跟我一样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再定义一个 G， 好，定义一个 G， 好，这个字呢，我们用角度，哎，角度英文怎么拼 ？Angle，A N G L E 好了哈。一般来讲，最好是加上有意义了哈，这个 G angle 哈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来干嘛？好，这个 point 啊 ，P R I N T， 好，正弦，正弦呐，好，三印。啊，正弦塞印，啊，这怎么办？就是塞印，啊，塞印，啊，塞印几度？啊，来，我们那个好了，来，那个塞印三十度好了啊，然后呢，塞印三十度，二六、二七、二八、二九、三十，有没有问题？三十度了。啊，三印三十度是这样的、啊、三印三十度是多少？三印三十度是六分之派。那六分之派 啊这边是那个要用那个角度是要用那个啊，六分之派啊除以六啊，不要，我们这干嘛？也是 angle， 上面写 angle a n g l e 啊，上面写 n a n g l e 好，那这边呢那个余弦啊，这正弦，然后这边是余弦。好，剩余好，余弦，哎，也写上这一个，好 ，cos， 然后我们坐到这边就休息了啊 ，cosine， 好 ，cos， 好，然后这边呢，好，这边这边我给它改掉好了，哎，这边有没有一个是执行 fr 嘛，对不对？不是，那个 f1 好了啊，那边边呢就执行正 g 哈 ，g 什么？哦，看得到吗？看得到啊。那是截图都要截得很清楚啊！我已经开始学你了，六哥。好，很好啊。但是点拍六十度是六分之拍。六十度，我设一下。哎，有没有问题？二三三三四三五。好，看一下那个啊。哎，就这样啊，就这样，就六十度是三分六分之拍啊。三印那个，三印三十度是多少？设好了。哎。这六十度了，哎，我这有没有错啊？对啊，不对，六哥。啊，三印三十度啊。三十度。是好了。这样啊。这样子是二分之派啊。好，它那个三十度，三十度，好是六分之派，好。三印三十度是那个二分之一，三印三十度啊是三印三十度啊是好二分之一 ，cos 三十度啊是二分之根号三，好，三印三十度就是三印六分之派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我这个就有没有 mass 除点拍除以六。这是sin三十度啊，对啊，白痴 ，cosine， 三印30度，这边是 cosine 啊，哎，我写错了，白痴啊，不是的，白痴，对了对了，这样子的 ，Robert Liu， you're idiot， 这样子啊，妈白痴，这样子这样子，还这样，对了对了对了，嘿，有没有那个一个是 0.5， 一个是二分之根号三啊，对。0.4999就是 0.5 啊，这50%啊。因为那个数学运算，因为它是浮点运算，数学有没有？它不会完全，可是你现在要求它说只取那个六位，只取六位，它就正确了。好，就是这边有没有？
好，来，好，顺便讲一下这个，哎，来，顺便加上这一个，喂，哎，这样子，顺便练习一下这一个好了啊 ，F U C K， 我这样还是 F 吧。好像 F6 是不是？我试试看哈，我不确定啊，我不确定是这样子啊。这个当然马上去查，网路都有了啊。命令啊，命令我有些当然会忘记啊，是不是 F6？ 我试试看。啊，这是拍什么呀？啊，是，哎，不错，不是啊，是怎样？我忘记了，啊，算了，不要改啊。我刚刚是写什么？好，就这样，好，就这样，好，就是那个 F G 哈，就这样子啊。那我们现在呢也可以哈，那个是有没有？这不是有 F 有 G 吗？那我们现在呢再定义一个函数哈 ，H 啊 ，DEF 哈，丢掉 H 好了 ，H 哈 ，S 五 L 好 H 哈，那你现在呢就是假设叫做 X 跟 Y。好，然后呢，括号哈，那这 H 跟 Y 在干嘛哈？就是 H X， 好，然后这边呢是用 G， 好，然后呢 Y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再执行一个函数，它叫做什么东西 ？H DMI， 好 H， 然后呢也是一样一，好，然后呢这个是 Mass 点拍。好，它会干嘛？一模一样，它只是说把前面的东西哈再执行一次。好，有时候这个是像这一个 H 呢，它的主要是为了干嘛？方便你就是模组化。好，这也是有没有在新定义一个函数啊？这种状况呢，这个函数呢就是常用在哈模组化，就是有没有 X Y 就这样套进去啊？好了，我们这一节课啊，就做这个做到这边，哎，这边全部要输入啊。这个还是蛮简单，然后呢，我们要把这个接下来要这个是这种状况有没有？就是通常是用在哪里？好，用在模组化，好，模组化哈，你的程式，啊，程式嘛，我们下次就会用啊，哎，像这样子，哎，像这两个又不用，就这样，好，那你执行通常会空格啦，所以这边的意思就是说。这边的主程式啊，哎，对啊，主程式 H 呼叫它，然后它呢又呼叫 F， 它呢又呼叫 G， 啊，这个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好，我们等一下练习这个程式，然后呢，等一下我们要把它哈 ，call 到那个 VS Code，call 到 VS Code 之前呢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再做一个练习，必考啊，喂 ，import next 改成这一个 from next。import， 哎，先那个，先做一个截图，哎，这一题考试必考啊，哎，这个地方，做一个截图，有做就做一个截图，好，然后那个另存新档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做完了，我们今天这个做完就休息，好，不是下课，是休息啊。然后呢，那个啊，改成使用，啊，取代，啊，取代那个就是取代啊，取代 import mass， 啊，那现在呢改成什么东西 ？from， 啊 ，mass， 哎，改成这个。啊 ，import， 啊，这样子，啊，那这时候呢，你去 run 就会全部错误，啊，意思就是说干嘛？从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从那个，啊，我白板已经写了啊，从那个 mass 哈 ，import 所有的函数，啊，这时候呢干嘛？这时候这意思就是说干嘛？你把 mass 全部干嘛？不要了，用 py， 各有好处跟缺点啊。你这样子把 mass 拿掉更不容易，比较不容易读。你会以为有时候干嘛 ？sin 你以为是变数名称，那 pi 呢你也以为是变数名称，这样子就搞混，比较容易搞混。可是呢，就是写比较精简啊，所以这差别差在这边啊。这边是说什么东西？好，就是这样。哎，哪一个错？所以还是地方有错。像我这就忘记了，有没有？就最后这个 pi。嗯。好。
这个的意思呢，就是说啊，这个就是字面上的意思啊，就是从，啊，就是那个是啊，就是意思就从 mesh 函数库啊，啊，那个输入啊，算了这个哈，啊，这个写的取代哈，啊，原来的。啊，输那个哈，输入输入所有函数，函数函式都一样啊。